浦原台啤第七战，今晚定生死。换血年轻球员才两季的台啤，今晚能打破第七战没赢过球的魔咒，攻顶夺冠，成为玉龙之后第二支坐拥四冠的球队，还是浦原能打破 SDL 历史，成为第一支从1-3落后逆转封王，创造连续四届夺冠的橘色王朝？打到季末，如果大家去翻数据，应该我们球队命中率变最高。浦原总教练许晋哲希望球员释放压力，享受比赛，就能掌握转机，能够去单一的创造一个历史。比如说那时候我跟李军他两个受伤以后，我觉得他们的表现都已经没有办法打，因为有输赢的话，我们当然就不是那么乐观。我感觉他如果说没有做一个很好的防守，他那个赛的篮底马上就很轻松的吞进我们三分球投八中点。以这种数据来看，你想要赢球员？浦原陈世杰连两场飙18分，挺住两胜，全队能不能继续压低失误？台啤年轻球员被逼和后，有没有做好沉着应战的心理建设，都是球迷今晚的观战重点。动新闻能跳麦光光报道。独家爆料给苹果，精彩用！这波奖金捐你指定的慈善机构，请拨电话或电子邮件，苹果日报网站或 APP 的爆料专区，你爆料我捐款。